首想家的歌，让我更想家。想家的水，家的船，家的一砖一瓦，他乡虽不容易，长路覆水雨打，相伴你们的期待。折叠洗衣机降价一半，老板这么便宜，我们没钱赚的呀。再降一半。老板不行的。别说了，折叠洗衣机呢，今天1包瓜子钱，包邮带回家。大家好，看到这条视频的朋友有福气了，因为今天给您送福利了，品质您绝对放心。我不行，我就要买。大家用完都说好，真的是这家里是必不可少的。现在他们洗衣服都不用手洗了，太凉了，都是在家里边备一个这样的迷你洗衣机，能洗衣服又能甩衣服，一次性可以洗9件衣服。老公出门的时候可以携带它，在工地洗衣服非常方便。学生放学可以拿到宿舍取用。我也不想买啊，可是它真的便宜啊，产品很好，赠品也不错，一个就能满足一个家，真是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今天趁着厂家直销，我又多买了2个。家人们、朋友们都抓紧了，我们老板发话了，这么好的折叠洗衣机呢，今天成本价就能买到。它是涡轮自动清洗的，深层去污清洁，可比你手洗啊干净多了，而且它还没有大洗衣机那么占空间，折叠起来放在哪个角落都可以，随用随收。关键是它不费水不费电，能帮你省下不少钱。今天下单全国包邮，喜欢的话就赶紧安排上。谁愿意上了1天班回家还要自己手洗内衣袜子啊？多亏了闺蜜送我这个折叠洗衣机，能洗衣服就能甩衣服，上面还备了个搓衣板。可千万别看它体积小，但是展开后容量还是挺大的，一次性可以洗几天的衣服。螺旋涡轮吸起衣服来，动力十分的强劲，关键是还不费电，用来洗袜子、内衣、宝宝衣物再好不过了。不管是老公平时出差旅行，还是孩子在学校住宿租房，用它都非常方便。趁现在工厂直销，价格够优惠，喜欢的朋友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这个是良心推荐，买了之后你就知道这个有多好。超长售后，如果你收到之后你不喜欢，随时给你退啊。今天价格真的是非常合适，大家如果觉得好，买它。赶紧抢，赶紧抢啊！这款折叠洗衣机啊，现在全部半价卖了啊，还送沥水篮和搓衣板等全套工具呢。直接点击下方链接就能包邮带回家了。